是这里了，是这里。好久没有见到毛毛了，不知道他过得好不好，是不是长高了。还记得以前在稻香村的时候，毛毛最爱哭鼻子，每次都是我拿布娃娃哄他，像个小傻瓜。可惜布娃娃留在了稻香村，早已找不到了。我要怎么称呼他呢？莫大、莫雨哥。我可以叫你小雨哥哥吗？嗯。那我们去稻田里放风筝吧。毛毛，包子还热着呢，你快吃。墨雨哥哥，我们一起吃。毛毛乖，墨雨哥哥刚才已经吃了，你快吃。书稿就在我这里，有本事就来拿吧。毛毛，毛毛，毛毛！啊！土地公公，小月向土地公公祈求，保佑我们三个小伙伴永远在一起。雨哥，我入了好气盟。好气盟？他们都是好人。好人？从前帮了我的的确是世人眼中的恶人。那我们当年一路流浪，被那些江湖人士追赶欺会的时候，他们在哪儿？你被逼跳悬崖的时候，他们在哪儿？稻香村被毁掉的时候，他们又在哪儿？善恶早不能主导我何去何从了。天道昭彰，雨哥，莫要再弄脏你的手。我们好不容易才有能力保护自己真爱的东西，雨哥。无需多言，我未曾遇到谢云，却遇见了雪魔，这便是我的命吧。这个布娃娃，毛毛，墨雨很想念你。再见了，小雨哥哥。再见了，稻香村。